冰箱突然不制冷，一个视频教会你自己维修。各位王子公主，大家好，我是京东服务家尹师傅。冰箱突然不制冷啊，打开冰箱门，看一下冷藏室灯亮不亮。如果冷藏室灯亮啊，证明通电没有问题，咱就检查压缩机啊。来到这个冰箱后面，打开这个后盖啊，检查一下压缩机啊有没有工作。打开后盖以后啊，看到压缩机没有工作，你用手摸一下这压缩机，压缩机啊是有点发烫，然后你打开这边这个旁边这个啊小盒子，压缩机旁边啊这边小盒子里面有2个零件，这个是启动器啊，这个是保护器。一般压缩机不启动啊，基本上就是这个启动器坏了。然后把这个启动器卸下来以后啊，你这晃动一下就行。一般它要是坏了，你这一晃啊，能听到里面有晃动的声音。再买一个啊同样型号的啊换上就可以了。装的时候啊，先装这个保护器啊。再装这个启动器，装上以后啊，你插电开机，那就能听到现在压缩机啊工作的声音了。这样冰箱啊又可以制冷了。您学会了吗？家庭维修不踩坑，关注我，下一期你想看什么？